既然遐尼大胆，甲走入来金大爷好做。真深的内力，阁下究竟是什么人？我是什么人并无重要，不过我会甲你讲，我就是你即摆上需要的迄个人。哦，你愿意替我拄掉迄三个人？无唔对，好，那你开一个介绍。真简单，其他我拢无爱，我讲爱你藏在内面一直慎重。好，只要你来替我拄掉去接婚纱迄两人，那你内底其实就是你的。忝的。接婚纱，是啊，这就是结婚衫。安怎？你是毋是想着啥物？这个所在都遮尔啊青疏，啊，太互我感觉敢若真面生哦。人我甲你嘛有共款的感觉呢。哦，你想，咱顶世人会天再见过面无？这嘛有可能哦。既然若是安尼，我会想，咱顶世人踮这个所在见面的时阵，一定有一段未了的情分。未了的征婚，小青，你是来胡白讲啥物？那我倒是无胡个白讲，你甲以为毋是常常去讲，人啊见面就是一种的缘分。那安尼，咱顶世人踮遮见面，一定是一种的因。即阵咱两个遐尔啊拄好，如果来到遮，一定是一种的果嘛，你讲对无？无毋对，人生本来就是存在伫一个因果循环的当中。也毋过既然甲看破风尘，就要遵守佛门的戒律，袂用有半点的邪念。哎呀，你哪遐尼死脑筋哈？当恁迄是什么戒律？我感觉人若活踮在这个世界，应该做家己介意的代志，应该去专心去爱你所爱的人，安尼毋才对。阿弥陀佛，身为佛门的弟子，要太用的安尼咧？佛门的戒律，自然有伊妙用的所在啊。就亲像讲，戒、定、慧，拢是阮佛门的弟子所应该遵守的法则。什么戒定慧啊？表兄，但这四周围拢无什么人，你哪着遐尼啊假正经啦？敢讲你对我小青以前所有过去，拢全部放袂记啊？是表兄。小青，你唔通安尼，你千万都唔通安尼。我希望你永远爱会记得，我已经是一个出家食菜的人啊，我已经看破一切。看破一切，哈哈！你敢真是有法度看破一切？你敢真是有法度甲小青所有过去拢放袂记的？会，我会甲放好袂记的，所有的情，所有的爱，我必须要拢总甲放好袂记的。你敢是无法度放袂记的？你若是有法度放袂记的，你哪着千里迢迢去找地家？你若是有法度斩断所有的情爱，那安尼？你哪着去救你阿娘？我，小青，伊是阮阿娘呢，伊生我、饲我、养我，我要哪会看伊伫遐咧受苦呢？你哦，唔免搁再自欺欺人啊！你既然对恁阿娘有情有爱，那安尼，你嘛应对我小青有情有爱啊？毋是安尼。迄无共款，你莫阁讲啊！我敢是毋咧，我偏偏还要讲，我爱你，我若是无得到你的爱，
安尼我更是唔甘愿嘞。我不爱听，我不爱听，我不爱听，你莫搁讲啊！无莲兄，无莲兄，铁蛋，无莲，你敢毋是要找王地富之路？那呢，我就指引你这条明路。陈忠，我的陈忠，哪会伫你的手？去地富门阎罗王吧。林铁蛋，你免抬。原来是你，想会到你会变这么做。不过，你唔通骗，你是有小青的外表利益。你甲点去？安怎？见笑转受气啊是？我只是一直对你容忍，你唔通再好拍。若无，到时阵我会拆穿你的真面目，甚至我用这个神刀处你的性命。林铁蛋，上天有好生之德，虽然过去我甲连梅火凤凰有淡薄仔误会的咧，也毋过过去，就好像一场梦，你何必就一直藏在心肝内咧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无然，你想讲你已经脱离火凤凰啊是？我甲你讲，火凤凰早伫你的身躯边咯。什么？伫我的身躯边？无唔对。林铁蛋，你讲啥袂？小青，小青，小青，你靠我去，你有安怎无？明铁蛋，你有够胆量！小青甲你什么冤，什么仇？你向伊下毒手！是家己要找死，要人去管。明铁蛋，你小青，你靠我去！你既然无放下煞，那呢？无你归去，嘛将我杀死啊！无然，若要杀你是易如反掌。我再讲，我今日嘛是专工要来杀你的。那呢？你就动手啊！你唔惊？小青家已经互你杀死啊！过去，我嘛斗阵死，来去唔干，阮两个就会当斗阵啦。好，既然你甲想要死，就免惊魔鬼通做。小青，袂用的，我袂用将伊拍死。若是将伊拍死，伊敢毋是即时就入去地府甲小青见面？袂用的，我袂安尼做。如果用离婚脱别贷款，甲你进入地府，该求800万的生灵。你若唔紧动手咧？无免，你讲了无唔对，冤冤相报是要何时会了？你是摕什么好食？是花魂丹，只要一个死神，你自然就会精神。好好照顾你的小青，啊！小青，小青，你敢有冤气咧？小青，我的自强自立嘛，做人理。这我拄食饭嘞，互你食。我袂枵啦，我是伫遮咧烦恼。我知影你担心无连师傅，延期遐尼啊久啊，先做还袂倒转来。你实在真巧，我就甲你讲了，你就知影我的心事。我毋是干那担心木莲，我嘛真担心恁阿爹咧。师傅，真多谢你遐尼啊关心阮阿爹。伊即马落敢若风中的蜡烛，随时会无性命。假使若是有可能，我真愿用我的性命来甲伊交换。你实在真有效，假使若会当救活恁阿爹，
你会安怎做？我要找阮后母。虽然讲伊毋是我的亲生尔，也毋过阮阿爹一定上需要伊的照顾。什么人？原来是金大爷甲少贵啊！你是安怎？惊房租去互我走去，足来甲遮入？师傅，你误会了。伫这个所在数百里来，心人毋知我金宝的做人一向厉害。就算讲你白食白啉，我目头嘛袂夹一。那安尼，两位来遮有啥物贵事咧？我是听讲你将李添财进入这个溪底，我惊讲会发生什么意外，所以特别过来看。就是啊，这李添财都已经昏迷不醒啊！你即摆搁甲伊浸甲溪底，若受到风寒无，是要抵伊的命了。这无的咧，老师傅讲过啊，只有这个方法才会当救阮阿爹。维基，我甲你阿爹是好朋友，所以我才会关心你。你甲想看看，较早敢毋通用这款方法得治病？就是啊，好，莫讲这个，先叫你阿爹较紧，先甲拖开。啊，无去啊，喊去逼入5种药库，到迄个时阵要救伊，恐惊就伤慢。好位，小大创，叫拖开。金大爷，你今仔日哪会敢若无啥共款啊？昨昏你毋是要赶因爸仔囝出去，今仔日哪会遮尔关心呢？啊？哦，昨是因为我拄仔无伫咧，才会发生这款误会，所以今仔日我特别来遮表示我对我的感谢。既然阁是安尼，你就毋通家伊救起来，你应该去找害伊的人啊！你是咧讲啥？心人还是你添财？你拄仔才讲，你甲伊相识啊，这个应该要问你才知啊。这我听无你到底是咧讲啥，但是为了老朋友，我袂用无救伊。金大爷，想袂到你的功力这么深，当时啊，你也是武林的高手。呀！嘿！呀！小青，你为着要救我，互你受伤这么沉重，我实在足不忍心的。希望你会紧好起来。小青，你哪伫咧遮？小青，小青，小青，等我，小青，小青，你哪一直要闪骗我咧？你哪拢唔讲话？小青，小青，啊，你唔是小青，你是什么人？我是春花，无连师傅，我已经等伊足久啊。你捌我？你等我要创什么？要请师傅你替我说完。你紧起来，有话大大讲。这件代志讲了话头长，唔知影师傅会当来函写济无？好，有你带路。师傅请。师傅请用茶。你家己一个人住伫遮是？我自细汉老爸老母都拢无伫啊，互人带去你家做查某干啊。你夫人真早就过身啊，所以李大爷伊过去传杨氏。杨氏？你讲的李大爷是毋是就是李添财？小哥，啊，你又到要出门来哦？哎呦，你特别若出门做生意哦，时间拢足长的，让我足烦恼的咯。啊，我若无出门是要安怎做生意啦？唔免烦恼啦，吼！是讲厝内若是有啥物代志吼，叫春花啊找就好啊。这我会晓啦，是讲吼，你都爱会记得讲我伫咧厝等你呢，爱紧转来哦。会啦，我知啦，我来去吼。
我等你哦，紧转来哦。会啦，我知啦。哎，是我哎呦，啦。要死哟！哎，我惊一个啦。哎呦，是真好打呢，走来阮兜找我。哎呦，闹什么好惊？我就是看伊出去吼，我唔才会入来。嘿，佮大家讲吼，就算讲伊知影，我嘛唔惊伊啊。真可爱，真无人会了了啦。讨厌。哎呀，不要紧啦。哎呀，慢你啦，来慢你啦。讲，你有看啥？无啊，我啥物都无看到。金宝啊，你安尼是在创啥？紧将伊放开啦。春晖啊，莫惊啦。你嘛知影，我用拢对你真好啊。啊，你人巧巧啊，当然嘛知影讲什么话会讲一，什么话袂讲一对吗？我袂讲出去的，那安尼好啦，你入去。师傅你。你安就放伊煞，你唔惊这个查某仔后袂讲话？唉，我虽然讲世界叫我迄个碰到底命，将因查某囝送去因阿姑遐，煞样样袂记得讲厝里还阁有一个春花伫的啦。我看，咱着要找一个时间。想要走，哪有遐尼简单呢？无讲，我啥物拢无讲。哎，你免惊，你免惊，只要你也顺从我，乖乖听我话，到个时阵叫你讲，你嘛袂讲咯。你想要走？呀！死查鬼，看我要倒去！你走！走！放开你，准备啊！我来讲，只要你啊乖乖听我话，我袂亏待你。走！救命！死查鬼啊！竟然假字就真！啊！结果，你刚才是对厝内安尼死做？你是要出去几人讲？你哪等？但不是讲伊个河水叫我涨起来，我人袂当继续。既然你要让我常常看得出来，你这精神行为，想要安怎？你这个人民秀心的人，我要把你抓来去官府交案。你天才，你实在真好戆手啊！要抓人嘛，得有淡薄仔本事，你是凭啥物了？是安尼，你唔甲我搭进去，好，我来甲你拼。叫武功，你知影已经伤慢了，你当下真拄好。我倒来烦恼讲这死查某鬼啊，唔知要哪处理。你转来，拄好做伊的替死鬼。你别讲啥！走！这声我要完全拢赚。你点子？你的财产就留咧我大开咯。原来是安尼哦，果然是金大爷。啊，你拄则讲，伊将你来抬死。
生活上的伤害，明明你是我唯一的心爱，现实的生活。叫咱分东西，问天天问地，一种痛苦。啥人知？若想你分分分分自己，不想你真伤悲。虽然亲情放袂离，嘛着找一个理由安慰我己。啊，爱你袂